大傻子吗，兄弟啊？她除了长得漂亮，没有任何的优点。那可不咋的。在一起1年半，她的工作不是特别好，就到晚上12点足疗那种的，不是绿色的，会有擦边的。我就说，那你别工作了，换一个工作，你想干嘛干嘛，我给你开工资。我就把我工资的1个 W 给她。你能赚多少呀1.5，留5000，给女生1万。因为喜欢她嘛，她身上是有5、6个图案的。为了我爸能接受她，我自己去纹了2个图案。你做的太多了，兄弟。你是什么学历？我研究生，她是小学文化。小学文化。对，了解之后发现她身上问题挺多，脾气暴躁啊，会动手、骂娘啊、家暴啊、扔牙打呼噜啊。她除了长得漂亮，没有任何的优点。那可不咋的。就我有笔存款呢，她想要，我说没结婚我不能给你啊，本来工资我就给你了，万一咱俩分手了，我就什么也没有了呀。对我这个回答不是特别满意，上升到说我骗她。你骗她什么了？对呀，我跟她讲不通道理。我说咱俩在一起1年半，我1分钱都没花过你，甚至是花我的钱你都没给我买过东西。我说我在钱上为什么要骗你呢？这不就是个低端捞女吗？她不是捞女，她是跟我真心的，她要跟我结婚的，但是她接受不了，就因为这件事分手了，把我车子也开走，家里东西也收拾走了。真牛掰呀！她找你要房了吗？她表示过说结婚以后要加她名字。我猜中了吧？她就是想让你一无所有啊，兄弟！我就尽量把话呢说的稍微的委婉一些。不用你怼我吧？是吗？你这不就是个大傻子吗，兄弟啊？但凡一个女生爱你，她会这么做吗？她会把自己标榜成很物质吗？明目张胆的找你要钱，不给就分手，这明牌了。还来我这儿老是她爱我，爱你什么呀？太甜了！好好之后必有惩罚。个人的贪欲是无休止的，你不给她设立一个边界，她就会不停的侵犯你的利益。人就是这样的。你当下之所以在这样一个女孩身上去浪费时间，可能她姿色好、武功好、身材好。如果说你去自我提升，我跟你讲，找到比她好10倍的，实在花下。去看一看我课程吧，就看第1节课和第4节课，一个感情里没有框架，另一个不会把自己的心理打出去，打得最大化，这是你的一个问题。但凡你上来跟这个女孩说是我的钱，你不要想，这女生不会这么对你的。